之前就从我爷爷开始种地吧，然后就从种到收全是人工，然后那时候，平均10亩地要雇1个石化工人，来了之后要管吃管住，然后而且他们工作可能45天才能把这所有棉花全部收完。现在这个采棉机采棉花100亩地几个小时就采完了，还是比较方便的。大家现在看到这台6行采棉打包机呢，是我们铁电重工这个近几年在新疆广泛应用的一个产品。那么最大的特点就是有一个最强大脑，它可以根据不同的这个棉花机里面的高低不同它会自己去调整它的高度以及速度，采收的这个速度。那么采收的效率是非常的这个出色，可以顶到1200个石化工的量，大概每天就是500亩的这么一个作业量。它这款飞机呢，它突出的特点就大家看它有双目识别，它能够精准的这个通过双目识别来去自动实现这个线路的规划，自动避障。第二个鲜明的特点呢是看它两边有2个蓝色的，是我们的常温迷雾系统，能够把常温的药液粉碎到15微米以下这种细雾颗粒，从而呢对打透打好提供了这种优质的工具。